为了救猫，物业大哥爬进了通风管，后开了瓢，遍地都是血。2024年1月22日，坐标重庆鲁能新城，一只猫咪掉进了1近10米的通风井，快1周了。多个求助人联系了消防及物业，消防和物业评估后，方案是只能砸墙或者是锯开通风井上部的栏杆。情急之下，物业师傅勇敢地爬进了连接通风井的通风管道里，但万万没想到的是，通风管道没能承受住师傅的体重，直接垮塌。随即，师傅被送去了医院抢救。和猫主收到求助后，我和宇文重庆到达了现场。现在我们到了现场，正在把这个里面的这一层百叶窗的栅栏给拆开，然后外面这个金属框框我们都不用动它，我们以最小的成本把它给救到。开始救援，我们隔着铁栅栏拆开了内部通风井百叶栏，并用绳子固定在通风井上部。因为外部铁栅栏太窄，无法用肉眼进行观测，我拿出了手机伸了进去，用手机当眼睛观测下方环境情况。打开手电，只见这个通风井差不多3层都那么深。慢慢放大镜头，我们看清了猫咪的样子，是一只剪竹猫，脖子上还有项圈，一看就是散养的家猫。现在来看，猫咪的状态非常好，求生欲非常强，看到灯光居然还扶着墙往上跳，这就好救了。于是我让宇文重庆控制手机打好灯光，我慢慢的放下烫毛绳结。这个时候，猫咪居然刨了刨井底的尘土，开始拉起屎来。拉粑粑吗？好，没事，走2步勺子。你是真不知道有人因为你还在医院抢救是吧？好，没想到这个家伙心这么大，居然真的舒舒服服的拉了一坨，真的是让人哭笑不得。小猫咪不懂事儿，咱们也不能惯着。绳结说着也套住了猫咪的身体，我收紧绳结，猫咪都不带挣扎的。就这样，我轻松加愉快的把猫咪给吊了起来，猫咪情绪非常稳定。哇，小乖乖真的，小猫，哎呀，它很温顺，终于救出来了，乖！哎呦，天哪！众人都争相着摸着猫咪的狗。小家伙，你可牵动了那么多人的心啊！希望你千万别再掉下去。后续我们完整的把栅栏复原了，没有造成任何的损坏。医院也传来好消息，物业大哥没有生命危险，但失去了2颗门牙，头部缝了10几针。这一次我们一定要给物业大哥点赞。最后我有几句真心话想说给大家听，希望大家耐心的把视频看完。和猫主免费救援开8年了，以往的事故都是求助盲目施救造成猫咪死亡，而这一次是因为救猫造成人这么严重的事故。我真的希望大家每一次刷到我的视频一定要多多点赞，因为只有这样才会让更多人知道和猫主，遇到猫咪被困可以第一时间联系到我们，可能这样就少一点流血事件的发生。我知道我们的视频太说教了，不够娱乐化，每次都在说什么领养代替购买、科学管理流浪动物，但我不后悔，因为我们存在的意义就不是来搞笑的，我们存在的意义就是当一只城市动物被困了，一般人无法救到，那你可以永远相信和猫主，这既可以帮助到动物，又可以帮助到人，还可以节约社会公共资源。感谢每一个看到这个视频点赞关注的人，希望这样的事故永远不会再发生，谢谢。喵。